好，今天一大早，大批的小草们就到北检外地铁无限期静坐，穿着白色的上衣高喊说要接柯文哲回家，但是因为高温炎热，现场有人中暑。而先前曾经说过，要是柯文哲被搜索，就要包围地检署的馆长陈之翰，下午也现身声援。民众党更首度公布了监视器，质疑廉政署搜索党不违法。相信清白，相信清白，和平加油，和平加油。顶着超过35度高温，小草们情绪激动，北检外高喊口号，要接柯P回家。你有吃东西吗？天气实在太热，有人中暑，但浇不起小草，北检外力挺柯文哲的决心。这么长时间让一个人这样子被侦讯，然后也就是我觉得这个很就是没有人性。越晚人越多，蔓延到对面人行道，黄国昌、学姐黄静莹、蔡碧如都到了。黄国昌一身黑衣在现场席地而坐，还有这位也来了。谢谢观众。先前霸气喊话要包围北检的馆长陈之翰，中午网络发文走了，没多久现身北检外。我要来支持他，他现在已经想压他嘛，我也讲压他啊，证据要拿出来给我们看，你为什么压他？啊，图利啊，图什么利？赚了多少钱？警方不敢大意，出动百名警力，还有铁马护栏。台北市警察局长李希和更亲自作证。而廉政署这一波搜索，民众党部也在名单中。由于柯文哲办公室不在党部内，一早党中央首度公开内部监视器，直批北检说谎。柯文哲卡大鬼收宅，拢爱搜索是这样吗？柯文哲眼睛看过去的柜子，都应该要打开搜一搜看一看吗？请北检给个说法。北检发出声明，是依据搜索票记载范围执行搜索，依法核实确认党部内是否有柯文哲办公室及使用储柜，全程依规定录影，并无违法。金华城案件，柯文哲有没有图利特定厂商？政治风暴持续燃烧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